咱来参加祈祷。天父，感谢你过去一礼拜引带，互阮出入拢平安。今日阮搁一摆到伫你面前要敬拜你，感谢你，互阮有这个福分。伫这个疫情，真侪人身躯无好势，中间你保守阮平安。阮会少年，阮的教会伫这个所在，阮会当搁一摆实体伫遐做礼拜，用感恩的心伫你的面前。主，阮的少年袂当伫遮甲阮参加敬拜兄弟姊妹，有的身躯欠安，有的拄着是大人死失伫台湾，袂当转去。主，阮伫你面前少年因，恳求你的圣神，你医治的神，甲你安慰的神，甲面参加对地。这个时阵，阮伫你的面前要听你的话，求你通过罗卜的嘴，讲出你奥妙的真理。愿你的圣神感动阮。祈祷奉耶稣的名，阿门。我伫准备这段圣经的时候，我大概甲咱讲马太21章迄个前后吼。马太21章，你若对第一节看见吼，马太21章第一节就是咧讲耶稣入圣城的代志。所以今仔日即个代志吼，伊甲遐个法利赛人伫遐咧卖好势的代志。是咱讲迄受难周的第一日还是第二日的代志？迄个时阵，耶稣知影，过几日，迄个拜士就互掠去拜佛堂顶是物件。啊，你若看即个背景的时候，耶稣实在是真好担，你知影？伊吼入圣城了，入去过来吼，你就看到伊去清圣殿啦，将圣殿内底遐咧做生意拢赶出去吼。啊，马太伫第15节写讲吼，遐法利赛人甲经学士足受气的，当然受气嘛，对吧？当然受气，这个了解。啊，过落去吼，伊拢共道共兵兵的吼，马太佫讲伊真正是真正经呢。这若要我入去内底共兵兵的吼，气甲要死，哪会佫创啥？马太讲过落去吼，耶稣伫遐伊伫遐来破病人来，伊拢一个一个甲医治。啊，迄个暗啊去伯大尼，迄一个伊迄个耶稣所拢的附近啊，伫遐过暗。过日第18节讲过日，伊佫入去圣殿。因为你敢无想讲耶稣真正咱昨昏你共变这人受气甲要死，啊！你今仔日佫去圣殿？你要去冤家着？去果然遐个经学士足受气的，改变你会当想象因互相迄中间迄个空气什么款？因一个就甲问讲：你是用什么官柄在做这个代志？啥人讲你会使甲阮车道安尼？你是用啥个官柄？耶稣吼，头壳真好。伊知影，若甲因讲，伊若讲官兵，伊一定讲我官兵对我的爸上帝来，迄代志佫较乱。因为耶稣捌讲过，讲伊的官兵是对天来。遐犹太人，你无迄落资格通讲即落话，拢要找伊嘛。伊今仔日若讲原来是对官兵对天来吼，一定佫冤家啦。耶稣反问一个问题，因知影伊的矛盾，行洗礼约翰来传道理的是，迄耶稣以前迄个行洗礼约翰，伊传的是真侪人去约旦河约翰家行洗礼，有信伊。总是约翰到尾啊吼，去互希律王斩头。恁若有信伊的是对上帝来，伊互希律王斩头吼，恁这经学士甲法利赛人应该谴责嘛，因大家点。所以耶稣问伊讲：约翰吼，恁想伊是对上帝来，还是对人来？伊的官兵是对上帝来，你要讲官兵好啊？咱讲是用约翰。圣经讲哦，遐法利赛人甲经学士毋知要安怎因为因毋敢应讲这是上帝来，啊希律王甲杀死恁来拢点。啊，要讲人来，较侪人去互伊领洗礼，伊嘛毋敢讲伊是完全是人来，
因讲我毋知，耶稣讲你若毋知，我嘛毋知，我快甲你讲，真趣味吼。咱今仔日读的这个吼，耶稣搁落去说一个譬如，人有两个囝，老爸去甲一个讲，你去葡萄园做工，头一个讲我歹去，后来伊悔改伊去。第二个老爸去，甲第二个，头一个都甲讲袂言，伊去甲第二个讲，第二个讲好我去，结果无去。耶稣问伊讲，这两个倒一个较听老爸话？这真简单的代志嘛，这毋是加问的，敢毋是？吼，总是耶稣真技巧的所在吼。因讲是头一个，或是头一个讲本来讲毋去，尾也有去。耶稣踅倒转来吼，搁落去讲遐个话吼，真正是足重的话呢。伊讲，恁遮个法利赛人吼，都是甲迄个头一个讲要去，甲老爸，伊讲，即么两个人吼，我定定拢第二个讲对第一个去，我即马先讲第二个。耶稣遐甲遐法利赛人的责备话是甲因讲，恁拢是亲像迄个讲要去无去的迄个啦，吼，讲要去就无去迄个。伊讲遮个抽象的，甲遮个长期恁看无起，恁看做是歹人遮个人，因有信约翰，因有悔改，迄是亲像讲无爱去，尾也有去迄个，对无？安尼有清楚吼？我嘛讲甲有啥呢吼？耶稣讲这话是足毒的，你敢若真？我读这个时，我感觉，迄耶稣真敖呢。伊无爱甲因辩官兵的代志，总是伊踅一连倒转来吼，真正遐法利赛人甲经学书喙皮去互扇一个真大。咱即摆看迄台湾讲什么打脸有无？真正是打脸的，真系吼。你甲看耶稣真正足敖，伊咧踅一连转来吼，伊 make his point 安尼。咱若要甲人冤家吼，这爱学你敢知？要甲人冤家，就爱学耶稣一步。那个踅一连转来吼，喙皮甲踩一个，安尼你就赢。总是我相信耶稣伫遮毋是咧要输赢的问题。伊迄个时阵已经是足紧张啊，伊家己感觉会出来，迄个空气伊知影。我拄仔讲吼，耶稣，咱安尼看到耶稣安尼吼，咱感觉吼，耶稣足聪明，这有影足高的。总是我想倒转来吼，咱换一个角色，假使你甲我，咱是遐经学书甲法利赛人，耶稣安尼踅一连转来，喙皮甲咱塞一个吼，你挡会牢啊袂啊？你挡会牢啊袂？我想咱大部分人挡袂牢。咱看别人在用修理吼，咱拢一排出来数，若去修理着咱吼，咱无共款呢。我今仔日的讲道要讲这个譬如啦，耶稣甲迄法利赛人，我是干那讲互恁听，这个背景讲互恁听。咱大先讲迄个讲要去无去的迄个，因为你捌拄着一个人，一支嘴安尼胡捋捋，直直甲你讲，好无问题，我甲你创这，甲你创这，到尾也拢无做。恁捌拄着这个人无？恁感觉安怎？恁有可能迄几摆了，你种这拒绝往来户，敢是安尼？咱若较老实的吼，咱捌安尼无？我相信咱拢捌啦，甲人答应代志无做，因为耶稣我拄仔讲，耶稣问迄个问题，倒一个囝较听老爸话，迄实在是毋免问的问题嘛，大家嘛知。总是吼，我若将这个来提来看咱甲上帝的关系吼，咱常常是讲袂，后来无做迄个，你敢知影？咱若要较老实的，咱逐礼拜伫遮礼拜吼，迄个迄个改变吼，新的改变都三听。咱若用迄个别的时，咱就是甲上帝讲，嘿，这我知影是你教的，所以我嘛要三听。咱敢有三听？毋是你讲的要做无做，敢是安尼？
我即摆拢毋是咧批评人哦，我家己嘛在内啦，吼。啊，咱咧敬拜上帝时，咱是甲上帝讲 yes， 出去了后，咱有安尼行无？这是咱来反省的所在呢。认罪，咱伫上帝面前认罪。啊，认罪的意思就是甲上帝讲，我毋对，啊，我后摆毋敢安尼，对毋对？我记我细汉的时候，我细汉足皮，定定咧互修理啦。啊，阮老爸吼，迄阵仔甲我修理吼，是哪拍哪骂，你知道？我若做毋对，伊是哪讲哪骂。啊，我的反应就是，当然会哭啦，哭甲真大声。啊，直发讲后摆毋敢啦，后摆毋敢啦。讲迄阵仔讲我后摆毋敢。2、3日后嘛是搁做。我甲伊讲后摆毋敢，袂做啊。咱认罪嘛是甲上帝安尼讲，敢毋是？咱敢有？咱甲迄个讲要去无去迄个，伫上帝面前，咱实在共款呢。我伫教会，我伫别人的教会无会哦。第一困扰的问题是小儿的洗礼。我甲你讲哦，一寡少年人，迄个拢毋捌来教会。啊，若有买米的时候，直直要叫我着甲因买米领洗礼，是安怎你知？毋知因对倒个遐听的，因有一个看法，即摆毋知还佫有啊无？我毋知遐侪年前的代志。因讲吼，即个买米出世若无领洗礼吼，无领洗礼，即个买米若有万一的时候，讲会落地狱啦。啊，所以吼。日敢来讲你你家我领洗礼，我听讲啊，你也毋捌来教会，你是安那遐要紧的？讲来讲去是为着安尼啦。我吼老实讲，我有诶我真无爱，若我毋捌伊诶吼，我拢无代志。毋过若是迄个父母，若是我诶教会一个长老诶囝，还是新妇吼，我有影无法度呢。我拢甲遮个囡仔领洗礼呢。我嘛甲因问啊，恁有信上帝无？伊嘛甲我讲有啊。恁有要用耶稣基督的听教即个囝，伊嘛讲有啊。啊，我领洗礼了，过去都毋捌看到因啊。入去真侪迄落讲买我要去的，到尾无去的。我有一个加拿大牧师的朋友吼，甲我讲哦，伫因别人的教会讲即落人哦，敢若来了就无看人即款的吼，叫做 professor。professor 是教授啦，恁知有教授无？是咧吼，毋是咧讲你啦吼。profess 吼，伫英语是宣告 ，profess 是宣告的意思。所以一个宣告了吼，无照安尼行吼，讲叫做应该叫做迄叫做 professor， 袂甲若歹的名啦吼。我若安尼恁叫我 professor， 我袂要紧啦吼。即个我即记洗礼即个，恁若有受洗礼的人，恁拢伫上帝面前捌讲 yes 呢。夫妇的结婚式，互相嘛讲 yes， 誓约，迄拢是呢。你对誓约，咱爱看真重，这毋是伫滚笑的。第二个是本来讲袂去。耶稣讲伊悔改，伊又搁去。伫我牧会中间哦，我有足侪伫教会内底足拍拼的会友，因拢毋是我的教会会员。我捌一个我足尊敬的一个查某人吼，苏格兰，伊过来伫阿伯达，伫教会足热心的。伊甲我讲，伊的背景是苏格兰叫做 Free Presbyterian Church， 啊，伊家己嘛甲我讲，哦，阮迄个做 Free Presbyterian Church 是足无 free 的啦，讲迄禁令足济啦。有一项就是吼，伊的背景是讲，要领圣餐的时候，你着爱真正认为你有资格，你才通领。啊，若无你就是亵渎上帝耶稣基督的体。伊伫我的教会足是啥物呢？毋捌摄圣餐。
我安尼甲高墙会当，我着安尼，你着买啦。伊互我有想到，即个伊甲你讲袂，毋过伊有去呢。我足侪代志，教会代志交代伊，我上较会当放心，伊一定会做。毋是有因为伊的背景，啥物理由我毋知。伊讲我毋免做会员嘛，所以伊嘛无机会通伫遐。咱咧刷会籍的时，拢会来外头前洗哦，伊拢无，伊无。总是伊甲上帝中间，对细汉的时代甲上帝中间的约定，伊真正 take serious， 伊真正是安尼。我对即款人哦，我尊重因呢。这方面我真佩服这个人。这有时是这因即款哦，无想要做教会会员。伫教会内底，普通拢比迄个 professor 较热心，你敢知？真正是即款人。伫加拿大的迄个长老教会内底有一个名词，互即款人，因毋是会员，总是伫教会真拍拼，或者 adherent 是挖着 adherent 是挖着啥物物件附加啦，总是因真正是继续拍拼。但我讲到这吼，耶稣无讲的，我讲互恁听吼。恁感觉是耶稣讲两个囝，一个讲要去，我无去啊；一个讲无毋去，也有去。你敢知影有第三个囝甲第四个囝？我即个头壳爱学白想的吼，我甲恁讲，第三个囝就是吼，啥物呢？对头就甲你讲伊无爱去，啊人面真正无去。你敢无？有吼？对头，我就讲你讲袂。啊，老爸你嘛免囥问啦，我也无甲你讲要去啊。啊，对头就甲你讲袂去，啊袂去，迄就无啥通讲啊。迄个这我毋免阁讲啥啊。啊，人不过至少伊比迄个讲要去无去迄个较老实。人早就甲你讲啊嘛，我就袂去啊。搁一个上尾啊，一个吼，甲老爸讲买我要去，啊，搁真正去迄个。你莫安尼想啊！耶稣的譬如无讲的，那真有意思呢。即款讲要去，搁有去的，英语有一字叫做 volunteer， 志愿。伊志愿买我要去，啊有去。你做基督徒毋免先去晃动动的，转来才来悔改，安尼才做真正的基督徒。都爱先甲老爸讲，我不爱去，啊，才悔改。迄毋是上好的基督徒呢。上好的基督徒是甲老爸讲，我买，啊，佫实在有去，敢是安尼？例如咱的教会内底吼，足济拢无人体的呢，恁逐个拢无人体的呢。教会敢若有领钱的牧师若定，你敢知影？你捌安尼想无？阮做牧师，我甲你讲，我做牧师真正有即个心理负担。你看我无会几啊十年，我真正有即个心理负担。所以我伫教会，我伫牧会中间，这毋是啥物大代志。我伫教会中间，我毋捌计较我的恁教会都爱替我或者我毋捌，完全毋捌。我感觉。我要做一个，我讲袂，迄台湾号做欢喜做就甘愿受啦。我毋是伫甲恁讲，别人安怎我毋知啦。我感觉伫教会内底，恁拢无人听呢。即摆疫情，咱的教会有一条安尼，我真正捌讲几落摆。这个长老足用心的呢，将这个教会顾掉咧。真济教会倒，你敢知？我伫三礼拜，我差不多2、3礼拜前才知影这样代志。我伫三礼拜牧会10年，迄间教会第一长老教会，迄间拜堂吼，甲41间差不多变大间。迄个设计嘛，拢共款，可能是用同一张蓝图设计，真大间哦，吼。袂去啊！你敢知？
无偌久以前迄间教会卖人啊，医治袂落去。因为咱无建筑物来医治有影啦，总是咱会当靠调的，伫遮搁做伙转来做礼拜。除了上帝恩典以外，偌济人的苦心呢？这长老的苦心呢？这个拢是甲上帝讲，别我要去，也实在有去这人。因为对人的立场来讲，咱伫共间教会内底，我做牧师，我对这个人，我真正是感恩佮钦佩。咱大家做伙吼，若会当安尼互相感恩佮钦佩吼，咱较袂冤家，你知影无？我毋是讲咱恁伫冤家啊安怎啦，总是教会定定有问题，咱就毋免放任的代志。咱若会晓感恩，佮会晓互相钦佩，互相感谢，这个教会会继续好起的呢。咱今仔日往哪读马太第24章，第16章24节到25节，对遐个讲卖我要去的遐个人吼，耶稣的要求是安怎？耶稣的要求讲吼，若有人要对我，就看无家己耶伊的十字架来对我。你讲卖我要去，啊，你也实在有去。好，耶稣的要求是啥？看无家己耶稣的十字架来对我。这耶稣讲的，毋是我讲的哦。耶稣的要求是安尼，不只真严格的要求，敢毋是？马可第8章24节，甲路加第9章23节，讲同款话。我爱甲咱大家，请咱大家我读这章圣经，读一遍互恁听。耶稣讲，若有人要对我，若开始的话吼，拢是听的人会当选择，敢是？敢是安尼 ？if 嘛，你会当选。所以，若有人要对我，耶稣是讲，若有人要对，迄是前提哦。你若袂，你若毋就免啊！你就像迄个讲，我就本来就歹去，我就甲你讲歹去啊，歹去我无去啊。总是你若袂，你爱安尼。迄4个我拄仔讲，迄4个囝的迄 combination 哦，遮拢会当用呢，遮拢会当啊。有人讲，我要举是毋是假？到时走红掠，无要举。有个是上头讲袂啊，尾啊悔改去举。啊，佫一个是，我著规矩甲你讲袂啊，迄啊，佫一个是讲我袂，我要举，要安怎举？我有做一个吼，迄 PowerPoint 迄套吼，一个叫做微信啦 ，commitment 吼，我伫牧会中间英语吼，我常常用即句 commitment。我直直要翻拢袂出来，我真正翻袂出来。尾一摆等去台湾哦，台湾的教会翻做微信，真有意思啦。啊，佫一个叫做参悟啦。大家团体拢有真拍拼，微信伫内底奉献家己的时间，安尼为着迄个团体伫遐做工的人，迄是 commitment。参悟的是吼，是较安尼。有我就来来礼拜嘛是我若有时间才来迄款的，安尼迄款的做 involvement。这两句吼，迄地下的气味足重的，要说明真歹说明，我袂晓用定义甲恁说明。我讲一个故事互恁听，真简单，你就知影什么是微信，什么是参悟。这个故事讲哦，伫一个农场吼，有一只猪仔甲一只鸡吼，伫遐咧开工。这只猪仔甲迄只鸡讲：，你知影什么叫做 commitment， 什么叫做 involvement？ 你知无？这只鸡仔讲：我毋知咧。这只猪甲迄只鸡讲：你看迄加拿大人甲美国人，因早起食早餐拢食啥？好的早餐拢食啥？拢食 egg 甲 bacon。伊讲：我甲你讲哦，对你吼。是 involvement，
对我是 commitment。你知我意思无？咱在食鸡卵吼，咱你粒鸡卵要安怎变吼？甲迄只鸡一点仔关系拢无。迄 involvement， 你要食马肯哦，你爱去食猪的性命，你才食会着，你敢知？例如什么叫做微信，什么叫做参悟，我袂晓用定义甲恁讲。恁若会记即个故事，恁就知影迄个分别。微信是真严重的代志呢，总是迄是耶稣的要求呢，迄是耶稣的要求呢。你看吼，我知影，我就今仔日讲安尼吼，恁逐个人讲安尼，阮毋敢做基督徒较好，这安尼论哪会使？我要用一个我对大学读大学的时阵足尊敬的一个德国的牧师吼，请你创嗰度迄个 PowerPoint 吼，叫做 Dietrich Bonhoeffer。恁中间有可能捌听即个人的代志吼。我会个真简单讲一个，因真正是足钦佩。这个人是1906到1945，1945是拄啊第二次世界大战结束迄年。伊是德国的一个牧师，伊是迄个时真少年的时足优秀的神学家。伊伫1937年写一本册叫做《跟随基督》，跟随基督是中文签迄个名。英语是叫做 The Cost of Discipleship。有人翻做门徒的代价。伊伫迄本册内底，主要是讲1937年伊写，伊讲做基督徒毋通将上帝恩典看作真粗俗，或者 cheap grace， 真粗俗啦。上帝的独生囝替咱去顶十字架，咱才得到这个救恩。你毋通将迄个看作 cheap 啦。佫一个，伊嘛用足侪时间伫迄本册内底说明贵重的迄个恩典，贵重的 costly grace， 付代价的恩典。伊伫遐伊讲什么是 cheap grace， 什么是粗俗的恩典？伊讲敢若讲下面拢无咧讲悔改，这是，所以是敢若换一句话来讲，敢若要摕权利，无要尽义务迄款的啦。OK， 敢若讲下面无咧讲悔改，迄毋是，迄是粗俗的恩典。过来，敢若洗礼无要求献身，我拄仔讲的。我嘛捌做即个代志，敢若洗礼无要求因献身，这佫一个爱教会人真济，总是毋敢将耶稣讲到爱压十字架，看无家己来对我即个道理。因为咱拢有即个亏欠，我承认总是我是敢若要说明互咱听尔点伊伫讲迄个 costly 真贵重的迄个恩典的时，伊讲你著爱将上帝恩典看作足宝贝，偌宝贝你知？伊讲伊讲一句话，迄句话大家听起来拢会惊着。伊讲当基督呼召一个人的时伊是命令伊著去为着伊死。英语叫做When Christ calls a person。He bids him to die。我读到即句了我真正有影，连做基督徒都毋敢，佫敢做牧师。即个人伊伫1937年出一本册，1936年希特勒执政，德国规国对纳粹迄边直去。伊做一个牧师，伊本来伫美国咧读册，伊到尾下决心，老实讲，伊的代志互我伫少年的时住伫台湾戒严法迄个所迄落照片安尼读法律系
啊，不时人会甲阮讲，恁讲话较细细的，这教会这教有人听会着听，迄款环境吼，伊互我足感激的咧，知毋知？伊吼到底倒一句我袂记。伊对美国转去德国是，伊下足大的决心。伊讲我要转来甲我的同胞三甲受苦。伊坐对纽约发上尾仔班的德国船转去德国。迄个以后，纽约甲德国就无船往来啊。伊去了吼，伊对伊的信仰良心吼，伊毋若干那教册，伊因为希特勒迄个时阵嘛控制新人院、控制教会。伊开迄个地下的新人院，伫遐教，将耶稣基督的福音、甲真理、甲挑战教这个少年人。伊伫1943年的4月初5，互希特勒的纳粹掠去关。伊一直到1945的4月初8。互希特勒的迄个纳粹给吊死，迄个是欧洲得着讨棒的，一两个月前的代志。所以伊尾啊，我读着这个时，我感觉伊真正用伊的性命印证，互人看讲，伊讲迄句话。当基督吊一个人的时，伊叫伊去死，啊！伊真正用伊的性命去印证伊讲的迄句话。我顶头有一个狱中书简，这敢若拢有中文的翻译啦。我迄个时阵是拢也无中文的翻译。我头一本用英语对头看到尾的是看狱中书简 ，Letters and Papers from Prison， 伊写拢伫监狱内底写。啊，家雇的兵仔，家偷摕出去，啊，有人家收咧，啊，家出一本册。我读甲伫迄个环境，台湾迄个时阵的空气下面，我读这本册，真正是足感动啊！伊真正用伊的性命去印证迄个基督所要求迄个委身，迄个 commitment。伊的真正 commit 伊的生命。但我安尼讲吼，恁逐个会讲啊，牧师啊，你今仔日讲啊，阮逐个是要安怎去为着基督死啊？我甲你讲，我读到这个时候，我老实讲，我家己牧会中间真 struggle， 真是常常会 bother 我的啦。我要安怎做？我尾也想想咧，我有读到一个所在，有人写讲，咱无一定逐个人拢有迄个机会面对像Dietrich Bonhoeffer，都爱用伊的生命去牺牲，为着道理牺牲，迄个机会毋是遐尔接啦。感谢上帝啦，我牧会30-40年拢毋捌去都爱拄着即个代志，感谢上帝。总是咱会伫咧圣经内底，保罗伫罗马。伫以弗所，伫几啊所在，拢直直讲，迄个老的我、旧的我爱死啦，才会当有新的我出现。咱的过去的迄个，耶稣所讲的顶头生啊，你我拄仔讲啊，咱无一定逐个拢会拄着迄个安尼生死，咱都爱决定迄个时阵，用咱的生命去配，毋免无感谢上帝，毋免安尼。总是有迄个旧的我，迄个旧的我爱死，迄嘛是死呢，迄嘛是耶稣要求的呢。你爱顶头生啦，吼。啊，佫一个亚十字架，什么叫做亚十字架？什么是十字架？我以前捌讲一篇讲道，你毋知还佫会记个袂？若袂记，我则佫提出来讲。或者我讲，咱无必要做的代志，我就是用这则圣经传讲。耶稣讲，若要对我的人爱举十字架吼，啊，若毋你就毋免啊。所以举十字架毋是你一定爱做的代志呢。
毋是呢，迄是欢喜甘愿才来的呢，敢是安尼？所以我讲，咱无必要做的代志。什么是十字架？十字架是迄落吼，你毋免去受的苦，为着上帝，为着别人，你欢喜受迄个不便，也是艰苦，迄个做十字架。我捌听一个基督徒讲，伊爱是十字架，我讲什么十字架？哦，我税金纳足济咧，我拜托的咧。你税金纳足济，你莫卖纳嘛，你卖钱莫趁咱济，就免纳遐济啊。迄毋是呢。有时咱看咱讲身躯有病痛，真可怜，真艰苦有影。大家讲啊，这个我的十字架，我捌听就一个牧师来下句，讲我的十字架。你的身躯安尼吼，是你的代志呢，毋是无同情伊啦。即款的物件吼，上帝恩典会教育咱用，这保罗讲的。保罗讲：“我身躯有一支刺吼，啊，甲上帝求3摆，就甲我摕走。上帝讲：我的恩典你着教育。亲像咱即款身躯的病痛，咱所拄着生活上拄着的问题，上帝有恩典。真正的十字架是，你毋免受的艰苦，你毋免拄着。讲上简单啦，来即个教会伫遮服侍啊，款即个所在款遮好，你毋免呢。”欢喜来做，为着什么？为着上帝教的，这是十字架啦。咱毋免想讲，我着迄个十字架着足大支的，款像帮火安尼，拄着甲那字安尼舞，迄个十字架哦，我才要夹。我甲你讲，咱的细支的十字架若毋夹吼，迄大支的若来吼，缀着缀死哦，你夹袂起来啦。这是一个咱爱同齐爱学习的功课。所以我甲你讲，我读着这，我真正真 struggle。我定定家己感觉，伫讲对耶十字架对耶稣，这甲我做一个牧师，逐日的生活有啥物关系？我对人对代志有啥物关系？啊，伫我的生命中间，伫我日常生活中间，啥物代志会阻挡我？也是不是也对啊？错。我总是我甲家己讲，上帝恩典教育我用，总是我毋通将上帝恩典用甲足粗俗的，敢若无值钱的，爱保守迄个恩典，迄是。贵重的恩典 ，costly。当咱倒转来，我今仔日讲到的地方，过去要安怎？伊个顶礼拜讲，科技真发达，咱有偏袒物，咱所拄着这代志，教会无开遮尔久，咱已经看到咱的中间吼。有真侪真优秀、真欢喜做工的 volunteers， 因讲袂也有在做。即嘛过去是看咱家己本身，咱每一个人伫上帝面前，咱要欢喜耶是不是会对耶稣？若袂有影真侪真。你伫教会若有想要接一个职位，还是啥？你爱用时间，可能大家拢真无用，你爱去拨时间出来。我做牧师，我常常真感佩教会遮个人，毋是薪水的问题啦，真正有一个足拍拼的。我做牧师看因拢，我都无在条安尼，因拢在做，总是。我顶礼拜所讲的吼，我用较大的方面来讲，咱教会毋通袂记得是耶稣基督的身躯、身体，啊，咱爱结连。咱毋通袂记得，咱存在的目的是为要传福音、做福音的先锋。今仔日我所讲的是咱大家，
我来即间教会，倒转来即间教会已经差不多得真紧哦，这要2个月啊。有过来有听到讲，咱的教会可能爱选新的长老。我甲你讲，加拿大长老教会迄个长老的制度吼，老实甲你讲，我拄啊无会的时吼，加拿大长老教会到差不多10年前才改长老会使任期制。以前是做长老从一生做长老呢。我牧会中间捌拄着一个老长老吼，逐摆我若要讲啥，伊拢讲吼，我甲你讲吼，我做长老已经做36年啊吼，我甲你讲，我应该安怎做？我拄着一个36年的，迄重新做长老呢？教会长老，加拿大长老教会会袂进步，甲这有关系啦。嘛捌拄着25年的，哦。我毋是批评，长老若无任期吼，少年人拢无倒起来，遮老因若无缺着，你就无依法来咧，也袂使个教会规则讲一直重新设啊。所以到甲因讲会使任期制的时吼，我牧会教会我拢甲改任期制，咱台湾有任期啦。所以吼，伫迄个时阵，迄个长老终身制哦，要找人做长老足恶的呢，足恶的。迄落敢若判无期徒刑啊！迄就到你看是你缺着，还是你搬走，还是你死去安尼尔。这真迄落到底是我毋知影是对对啦。即间教会。嘛是我来了，我来遮的是，迄个时阵上头讲6年，尾也改做4年，大家拢讲6年伤久。恁中间有人捌经过我伫遮迄个时阵，讨论真济啦。不过吼，迄个时阵我做一项代志，我承认我做毋对，讲要改这爱甲中会讲啦。我真正毋敢讲，我毋知中会会安怎解决。若搁较扫倒转来，都爱搁重新坐，我毋着搁伫楼开始，我无讲啦。我将即个教会甲改做任期制，所以吼，我所听到的是，真侪长老已经到任啊，因想要休困，这我会了解。即阵遮尔教会也无开，要将即个教会枯掉，用真侪时间，用真侪精神，因若感觉要休困，爱互因休困，爱互因休困。过去要安怎？过去吼，新的长老爱出来了，爱有人出来服侍啦。所以我的讲道的题目过去要安怎？我用安尼做结束。伫遮甲咱三甲勉励啦，咱三甲来服侍。恁已经做甲足好啊！恁已经做甲足好啊！我已经足感谢上，为这间教会，我感谢上帝。我以前无回教会，连教会都袂去啊咧。咱无呢，咱还佫做伙，真感谢上帝的所在。用安尼甲咱三甲勉励，咱来三个祈祷。这边上帝感谢你，互阮通过耶稣的比喻，佫再一摆省察，阮伫你的面前，阮是甚物款的行事？愿你帮助阮，互阮每一个人伫你的面前。欢喜接受你所交代阮的，毋若讲要去，也实在会去。愿阮所做的一切，为着你的教会，为着你的国所做的，愿你坚固，愿一切荣光归于你。祈祷奉耶稣的名，阿门。